觉得它脚机好用啊，当手在用。你再跟他讲话。小智跟大智讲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他大智都不理他，是吗？要吃自己不会做啊。那边四只，这边还两只，你看。三只。三只。这个应该是一个假猪而已，越穿越多。在池子这条河鱼点吃得完，不可能吃得完。哎呀，这捉鱼几厉害呀！捉鱼也是鱼的繁殖也很快很好。然后这个又不只吃鱼的，这只吃鱼还有做什么？背鳞只是它。背鳞头啊，当时现在长背鳞了。不是吗？Thank you.